是头家，欢迎收看庶民大头家，来关心今天的庶民大聚焦。长荣罢工以为要落幕了，没有想到现在似乎是难以善了。旅行工会说了，他们的损失也非常大，要求长荣赔偿一个旅客2000块，不排除走上街头。另外还要来看到的就是啊，现在呢又有这个最新的民调数据了，尤其是国民党初选的民调即将马上就要登场了。那么是不是连情治单位开始动员吗？由此一说，我们都要带您一块来讨论。首先为您介绍今天来宾，首先第一位是我们的赖月谦赖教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的正义辣姐熊海玲。大家好，我是熊姐。还有我们今天的庶民代表杏仁哥。嗨，大家好，我是杏仁哥。首先要告诉您最新的消息，高雄市长韩国瑜有了最新的回应，因为黄光芹在脸书上抨击他有4000万的政治现金，交代不清。我们来听韩国瑜的最新回应。像那个黄光芹又爆料说，指引的选举经费有多少？大概在，其实所有的选举经费都已经经过会计师认证，报到监察院去了。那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可以上网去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讲到所谓4000万的事情，我记得在2个月前左右，蔡正元委员也提出来，我当初讲的，如果我有这个4000万的事情，我立刻退出政坛。今天我讲这个话，一样有效。那黄光芹女士再三的爆料，我的想讲的建议就是说，直接拿出资料来，让我一枪毙命，不要像切香肠。我们听到韩国瑜表示，如果有证据，赶快拿出来，让他一枪毙命。不过今天很多人很关心的，还包括了长荣的空服员罢工事件，到现在已经是12天了。那么原本传出呢是即将要落幕，但是没有想到竟然进入了延长赛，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最主要似乎是有3点卡关，也就是18名中途罢飞的空服员能不能够没事呢？另外，停发年终暂停员工的优待机票，这个公告可以撤回吗？是不是要明定不秋后算账？现在双方是谈不拢的，因此呢，这一场协商破局准备要来进入延长赛了。但是现在旅行工会就说了，这社会成本太大了，要求长荣必须要全部负起责任。我们请教一下赖教授，像这样继续进入延长赛，其实是三输啦，包括了旅客啦、旅行工会啦，还有包括了资方、劳方，现在看起来似乎是不晓得什么时候能够善了，都是因为这秋后算账的问题。我觉得我们担心的就是说，这个所谓的秋后算账，就是对18位啊这个空服员的员工啊，如果说以他旷职论啊这样子来处分的话，我觉得可能会激化起矛盾，啊，那么会扩大对立。我个人的一个看法是这样子哦，长荣是一个大家庭，我们都知道当家的确实很难啊，因为家长啊，这个治理者、管理者本来就是一个家长，但是员工就是家里的孩子，好，大家应该是团结一条心，把这样的一个长荣把它经营好，让大家都有利啊，都赚到钱，然后都生活过得好。所以我觉得应该回到这个理性，回到科学的分析。那么最后啊，是大家都是为这个家庭在奋斗。那为什么说我会说要用理性的角度来看？也就是说，如果长荣的空服员他们觉得他们的待遇不如华航或者其他的话，我觉得是用客观的一个方式，大家来比较。把，例如说，你可以用一年来做整个福利跟这个制度的来思考啊，例如说服勤的工的时间啦，还有就是说红眼红斑的问题啦等等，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可以做一个对比啊，不管是跟国内的情况航空公司或跟国外的情况航空公司，可是我觉得要比较的是要看同等值的一个比较。如果说不同等值的比较，例如说有些国家它的经济比较富裕，有些国家经济比较不富裕，那么就不能够拿来做对比。那如果说以我们国内的航空公司来做比较的话，我觉得可以把几个比较大的航空公司拿来做对比，那这样大家都来看一看。然后还有一方面，那也就是说我们也是一样理性的来看一下，说这个长荣的获利在这段时间内有没有减少？因为我们都知道，由于两岸关系的不好啊，蔡英文上来以后，两岸关系搞坏了。原来是热门航班的，例如说我们跟中国大陆的热门航班，那由于两岸的关系搞坏以后，旅客减少的情形下，本来大赚钱的航班有在不赚钱。那不赚钱的航班，你还是要维持它的继续未来的营运，所以有时候要贴钱。这样的一个情形下的话，经营者也很困难。所以我觉得这个各方面都有困难的情形下，那还是大环境。大环境是包括政府要负责任，包括国际的环境要负责任，还有一个部分里面就是说，刚开始劳资之间有对立的时候，你地方政府
也没有负尽好自己的角色。例如说，你桃园市政府，你是不是应该要很早来处理？桃园市政府有亏于职守，等到扩大到中央政府，那也是交通部要来介入的时候，已经一发不可收拾了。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说，到今天为止，十八位的空服员，他因为是工会的成员，他必须要服从工会的一个决议，所以他也有他的为难的地方。那资方，他是站在管理方的时候，他当然考虑到旅客的权益的问题，可是他也考虑到治理的问题。那也就是说，他认为如果我不建立一个权威，建立一个秩序的话，那以后的这种事情层出不穷，该怎么办？所以我个人是认为说，大家都回到理性，回到科学，回到大家都是一个家庭的一个角度，共体时间，想办法把长荣的问题解决好。所以我觉得各退一步，各让一步。教授，你讲到这里呢，我有切身之痛。我大概在12、13年前呢，我搭长荣的飞机，一团人大概30个人到法国参加一个秀场，就是时装秀啊，是一个设计师邀请我去。那时候当时有华视很多很多的媒体跟摄影机，然后到了那边，后来回来的时候呢，我们搭长荣，那时候是一张电子机票，我们所有人的名字全部在上面。我们很早就到，我们11点半的飞机，我们9点多就到了。到了之后呢，因为那时候戴高乐机场呢正在装修，然后呢我就有人 check in， 那有人买东西，有一部分人就去退税。结果我们下来的时候，我们关柜了，我们也差不多18、20个人，部分人员就没有搭上那班飞机。我觉得长荣那个时候我们全部滞留在巴黎，可是这个时候我们有摄影机，我就讲说现在赶快照那个时钟，看现在是我们几点。那个时候才差不多10点多，我们就在没有人理我们，飞机就不让我们上。其实他们应该是超卖了，长荣是超卖了，把我们那差不多20个人的位置拉掉了。所以熊姐那时候觉得长荣的处理是让你觉得不满意。那个时候我们因为不是在台湾，我们语言不通。那我灵机一动，因为有记者嘛，有摄影机，我说赶快拍现场的那个时钟。结果呢，没人理我们。后来我们就现场全部抗议，我带头抗议嘛，很大声。后来武警都来，武警带枪都来了。那我们刚好这个女生会跟他们沟通，说我们发生的事情。她说没有办法，那个法国人就说长荣没有办法，就是这样。我们就被留下来了。熊姐的这个经验，你觉得跟这个罢工事件有什么关联性？我觉得有很大的关联，就是说长荣你们的态度的问题。熊姐那时候受到很大的冤枉，因为那时候我们没有回来，那怎么办？我们就那个时候刚好是飞行秀的时装周嘛，所有班机都是客满的，我们必须整批人又拉到巴黎去，巴黎市，我们找了一个很破烂、很破烂的那个饭店住，可是呢。那个记者就打回台北，结果长荣的发言人就对着新闻媒体放话说，熊海林等人贻笑国际媒体，然后在机场抗议。所以按照熊姐的经验，认为其实长荣资方确实在处理各种的纠纷上面的时候，通常态度是比较强硬的，对不对？那回来还有哦。Okay, 不过我们接下来我解释一下，因为这个可能是文化上的差异了哦。因为在国外啊，因为我在法国读书，然后我在巴黎大学读书了5年哈，那我在那边工作了1年，法国人的我们的地勤人员，就是长荣自己从本国派到法国的国际机场去服务的人数，要看法国人的脸色。不是，因为一般来讲就一位啦，那所以当地都是由法国人他们来处理。哦，绝大部分，除非说碰到我们本国人的事的时候，可是那一位服务员是人很少，所以都是法国人在处理。那法国人处理的时候，法国人他也是长荣的工作人员，可是他是法国籍的。可是按照法国人的规定是，我10天到我就关桥，跟不管你。我们还没有呢，我的意思是说，他的柜台只要一封关，他就关起来了，他就不管了。那所以我就觉得有的时候是，因为他把我们的位置让给 waiting 的人了，所以他因为他你一到还没有到10天，他关起来以后，他候补的就开放了。好，候补的就开放，那候补人就补上去了。教授是这样子，所以回到台湾之后呢，因为我们还在巴黎的时候，这边就已经我的新闻已经非常大了。是，然后我们去安排，例如说2天以后礼拜六回来。那我就要跟长荣的谈，是我们是协调，因为你公开的对我的名誉造成损伤，因为我到的时候明明我们9点多就到了，然后我们那个他关柜的时间非常非常早。好，这个事情就是说我要求长荣，那时候有一个立法委员出来帮我处理，他就说后来长荣也派出他们的代表出来说，
这件事情呢，请熊姐给我们一个礼拜的时间。那时候新闻闹得非常的大，我就很心软，我就不然我要提告嘛，要告长荣嘛。他们说好，给你一个礼拜时间。可是呢，一个礼拜中间，他们私下来要赔偿我，你们听哦，这是重点。私下来跟我谈说，哎呀，熊姐，我们没有办法哈，我们没有办法公开道歉，我们只能私下补偿你啦。看你，我们给你别的地方的机票，或者是你们这一团操纵的部分，我不要，我不收你们的。可是我不愿意，因为你公开的对我造成那个损害，而且网友那时候一面倒，全部都在说，你以为你是艺人有什么了不起？你迟到了还怎么样怎么样？后来。七天到了之后，他们说他们没有办法给我提出交代。然后另外一个立委，现在当红的立委，我现在不讲他的名字，非常红的一个立委，他主动跳出来要处理这件事情。我们也请旅行社的所有的长荣，我的律师全部都开过会了。他们说，因为他们去，我说你们去调现场戴高乐机场的录影带嘛，他们去调，调完以后，我的律师其实去看了，他说他们讲熊姐他们真的很早就到了。他们其实是错的。后来呢，后来他们说他们要公开道歉。最后长荣给了您什么样子的？什么都没有。但是那当下开会的时候，协调的时候，长荣他们自己觉得他们不对，他们看过录影带，现场的录影带了。然后呢，那位立委，后来我知道长荣很贼啦，他一定会搓汤圆把他搓掉了。然后呢，我就问那个当场那个立委，自愿出来处理事情三个字的这个立委，现在非常红。我就说，请问这位立委。如果长荣他不愿意出来跟我道歉，我只要一个公开道歉，就是说我们并没有迟到，我们并没有，好像我们有什么什么什么权利。对，熊姐，您的经验其实就是要告诉大家说，长荣的资方他其实在太强硬了，谈判上总是维持一个非常强硬的态度。不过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微回来要来关心的就是韩国瑜的新主场的造势活动，其实呢才刚刚落幕。在这一场的这个造势活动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呢韩国瑜说了蛮多的这个韩式金句，让大家印象非常的深刻，包括他。这个首度开口说出恳请电话民调唯一支持韩国瑜，另外他也很难得开口呢对郭台铭提出了批评，而他也说呢，他认为中华民国是不会破产的，是民进党不会管理，甚至是公开批评蔡英文政府，他说原来登革热蔡政府早就已经一国两制了。那么除此之外，我们也看到这五场的这个造势活动都已经结束了，但是哇，真的是场场破纪录，凯道号称40万人，花莲15万，云林12万，台中20万，而新竹的封关场呢，号称有30万人来到现场。当然可能会有一些重复，但是呢，加一加，很多人认为不重复的人应该是有破百万，都创造了纪录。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回来，到回来一起来继续讨论。侯家，那么在刚刚昨天才结束的是韩国瑜的封关造势，在新竹县政府前广场呢，是号称创下了有30万人齐聚一堂的一个记录。我想请教一下杏仁哥，因为其实这一场人真的很多，最主要一个因素是因为这个为了高雄登革热，因此呢最后一场原本是说7月6号要去高雄，结果取消了，这也导致所有的韩粉在这次的新竹场啊，几乎全部是把整个场地挤爆了不说。甚至是连散场的时候，听说啊，连高速公路的交流道都大回堵哦。你自己看到的情况是怎么样？是的，因为当天啊，我们游览车光我在六合夜市报名的这些已经有14辆，他们哈光要下交流道都已经回堵了，因为整条马路都是人呐 啊，包括我们。他们当地的新竹那边的人都说，从来没有看过那么多人，是哪一个政治人物可以缔造这样的记录？根本没有。那包括那些要搭计程车的啊，都招不到一辆计程车。我妈妈也是啊，要回去也我在现场也是啊，我她离开的时候，我大概一个半小时我才叫到计程车。哎，熊姐等计程车等一个半钟头，我走了很远很远。很多中南部的朋友都说，最后一场我们挺韩到底，所以哦，报名的人数来我这里报名人数，还有自己要开车上去的都很踊跃，他们说。一定要停啊，停到底啊！所以哦，那一天哦，不管是结束了，还是要刚开始要我们造势之前的这一段时间，在那一段
哦，竹北那一段高速公路啊，都是大塞车啊，因为我们离高速公路下交流道很近，所以可以从我们那个造市场到那边起码有一公里，哦，到那个交流道起码有一公里的路程，到那个高速公路都是塞得满满满，包括我妈妈要回家搭一辆游览那个搭计程车都搭不到，真的搭不到，可想而知啊，那个人哦挤到我要走路都很难很难了、啊。他们最长的一公里，对，真的，因为我妈妈她说哦，我真的是迷路了，她因为人挤人啊，她方向感也都错过了，不是还叫我们自己的人去找。如果不塞车，熊姐的经验哈，我们四个人下去，从高铁到现场，其实大概10分钟到了。可是我光从现场，我还没有真正结束，我们就先跑，你知不知道？我还走了大概快一个小时，我都没有计程车。哇，真的。其实我们经常我五场都有到。那但是他们新竹当地人啊，很多都好感动哦，我们新竹怎么有那么多人啊，韩国瑜真的哇太强了，因为从来没有一个政治人物，包括总统大选，从来没有这样的，从来没有这种的，哇，那么多人挤爆那个现场，包括他们那些摊商啊，都哇好惊呼哦，看到那些人哦，都一直挤进来，大家都开始叫卖啊，他们卖得很开心。而且你知道吗？我参加这么多场，杏仁哥的，因为我很喜欢喝杏仁茶，我要去找你的摊位，我根本没时间，对，我根本找不到在哪里，因为每一个摊位都满满的，大排长龙吃不到。其实哦。国瑜是这样哦，造就了很多的明星摊商，每一个经常上电视的都是排的满满满，好长啊！啊，也缔造了他们竹竹苗这样的啊，他们会场啊，太多人了，他们在地人就说好感动。我听到最有趣的一个说法，就是有个摊商说，哇，韩粉都不用睡觉的，因为国瑜夜市提前开张嘛，在半夜里面竟然还有很多人去消费哦。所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当天啊，因为是酷暑，真的非常的热，然后再加上突然下雨，而且还打雷闪电的，对。但是是什么样的动能能够让这么多人在这边，大家都为了守候韩国瑜没离开啊？这个怎么看？其实哈，跟我。每个人跟我的想法都一样，我们为什么要挺韩？就是那股希望嘛。我们爱中华民国啦，希望台湾更好赚钱啦，就这么简单啦。啊对，啊就是简单啦。对呀，台湾需要改变，它是一个跟过去那些政治人物不一样，就是感觉到不一样。韩国瑜真的不一样，亲民又接地气。对，他看到每个人的心呢。对，你看他跟人家握手，他没有距离的，他是鞠躬哈腰的，他是没有距离的。他跟我们的家人一样。对啊，我也觉得说。挺他哈，真的是我们这些庶民哦，真的就看到那股感动。为了挺他啊，我们流汗流泪，我们都甘心了。看到他那么辛苦，看到他那么变得那么瘦，我都觉得韩国瑜拜托你好不好？你多吃一点，多睡一点，不要再这么拼了。熊姐妈妈的心情都出来了。对，真的是这样。其实我也很好奇呢，那一天哦，我看到有的人哦，真的是晕倒了，中暑啊，有的真的是累到都。热到都会想吐，我自己也是哦。然后人又挤人，氧气也缺少，但是大家就是不走啊。那个时候就是打死不肯退。中午好热，好热啊！云林场那一场也很热，这一场也很热，真的很热。对啊，而且哈，我还在那边卖杏仁茶，大家还是这样排队啊，喝那个热的杏仁茶，真的很感动啊，真的很感动。对，其实这个地方，因为呢，其实很多的这个客家的乡亲啊，桃竹竹苗，那韩国瑜她是客家女婿啊，因此呢，这回在这一场的造势场。和呢也看到他首度开口唱了客家歌曲，我们带你一块来听。那个手机灯海也是相当让很多的韩粉觉得很感动的一幕。熊姐在这一场新竹场，你有什么特别的感受？其实呢，我跟新竹是有一点渊源，爱美很憨硬，爱美够哈发呢。哇！因为我爸爸是外省人，湖北，我妈妈是台中丰原人，我是在清泉岗出生的，然后跟着军队嘛，装甲兵到了湖口长安，那就是装甲兵学校嘛。我念长安国小的时候呢，全班都是客家人，只有我一个外省人，所以我的那时候我的那个客家话其实讲得蛮好的。
所以我都听得懂客家歌，天空那落水哟，阿妹啊喂，我都会唱。但是因为那时候年纪太小了啊，现在很多没有办法记忆。可是只要客家人讲话，我其实都听得懂。客家人的很热情，而且很勤劳，很节俭，很团结。所以这个客家区这边竹苗嘛，对不对？对，是那个都是支持韩国瑜的比较多。这个谢谢海玲讲了很多客家人的好话。对呀，因为我客家人。哇，你也韩语啦？但是我不会讲客家话。老师也是客家人啊，你看到这一场应该也特别有感。对，因为我父亲客家人，我妈妈闽南人。但是我们家里面的话，因为我父亲来台湾的时候不会讲闽南话，然后只会讲国语跟这个客家语，然后来台湾以后就学这个闽南语，那我们家就混在一起讲。客家人好可爱的。对，那我妈妈不会讲客家话，所以我们就闽南语跟那个国语混在一起讲，但是那个客家语那个私语了，不会讲。哎呀，你输给我了啦，我是客家人，我会讲。所以赖老师一定能够提供更多这个客家乡亲对于韩国语的一些观察的观点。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家在韩国瑜的新竹封官大会师，其实除了可以看到很多自动自发的小庶民之外，那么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舞台上的政治人物似乎也有门道可以观察。我们想请教一下赖老师哦，其实真的很难得，因为呢很多的包括像是我们可以看到新竹县长杨文科，然后呢前新竹县长邱进淳，甚至是立委林维洲，哇，一字排开，全部都是国民党在这个竹苗地区的大咖人物，甚至是可能连党主席都叫不动的大团结的气势竟然出现在这个场合。您怎么分析？对，因为新竹实在很重要。那新竹是我们台湾的各县市含台北市在内这个人均所得最高的，可是也就是贫富差距最大的。那换言之，也就是说新竹相当长的时间以来，它的城乡的建设不平衡，而且极端的不平衡。你看新竹几乎没有真正的文化产业，新竹没有比较亮丽的百货公司，没有比较亮丽的歌剧院，没有比较亮丽的电影院等等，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新竹的这个地方的建设其实很明显的不足。那换言之，也就是说一个为台湾贡献这么大的一个新竹科学园区、工业园区，但是整个为什么新竹县的城乡的差距会这么大，那就代表长期以来的不重视。我觉得他们会团结在一起，是因为他们知道这个庶民韩国瑜接地气，而且呢韩国瑜本身如果当总统的话，他在这个地方的建设这个部分里面会平衡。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马凯也来了，马凯一个经济学家，而且在台湾是非常有声望的一个经济学家，他也常常诊断台湾的经济生病，而且他的过去马凯老师其实很少表态支持哪一个。对，而且呢，他的针砭时政、针砭台湾的经济问题，常常是一针见血，但是常常不被重视。我觉得这个马凯教授对于韩国瑜的这样的一个力挺，还有就是客家人跟闽南人，因为我们看到新竹是客家人的很大本营，可另外都是闽南。那我觉得闽南客族大家都团结在一起来支持韩国瑜，那么再结合到台中，然后再结合到云林啊，这个中彰投的这个地方，甚至到云林这个整个中部地区，对韩国瑜的支持，我觉得这个对于韩国瑜来讲是有很大的一个鼓舞作用。那么对于这个韩粉也会有很大的鼓舞作用。这次的你看他最后的这个用这个灯来去探照的时候，哇，这个海场面很漂亮。很优质的一个画面，它也显示出就是说这些人你看从早到晚都没有走，然后一直到散场都没有走，这代表他们的意志跟决心。我觉得这个对于这个韩国瑜来讲是一个责任，告诉你韩国瑜说我们不辞辛劳的挺你，一旦你赢了当了中华民国总统，麻烦你要兑现你的承诺，要让我们过好日子，这是你的使命，也是你应该做到的事。而且我们庶民看到宪哥马上就回答说，我们觉得对不对？我们看到大团结，可以这样子，我们真的很高兴哎，给那个韩粉啊，还有支持者啊，强心针打了一剂。对，
其实赖老师提到说，这代表了韩粉的意志跟决心。我们也来看一下电视墙啊。其实呢，在这一场活动当中，我们可以看到韩粉涌入新竹造势呢，其实有很多动人的一幕，包括呢有国鱼夜市烤肉摊，老板娘去生宝宝了，最小韩粉诞生，但丈夫还要坚守摊位，就是为了要支持韩国瑜哦。另外还包括我们像是看到台中88岁的韩粉，他头上戴着国旗帽，插满了6只国旗啊，每一场都要来参加。另外是一个台南的68岁的韩粉杨先生啊，他也是骑自行车专程骑了14个小时，从台南赶到了新竹，就是为了要来力挺韩国瑜哦。那么当然，这场合其实有很多让人家觉得是非常令人感到感动的一幕，包括了在整个结束的时候，舞台上不断呼吁大家一定要保持整个环境的清洁，也看到杏仁哥还留下来特别要来把整个环境给清干净哦。带你一块来看看。哎，激动姐，激动姐，讲姐，今麦几点啊？我那个在拼啊。今麦就是吼凌晨哦，3-4点啦。哦。就甘心的啦，我看到我的老目屎，我真有影。六啊。这个掏心掏肺啦，真的啦。这样的笨蛇，全家大家拢无困啦，大家拢要虚多伊啊。哇，这么累的一天过后，还有很多人为了要把场地复原，因此呢主动自动自发留下来清垃圾。杏仁哥真的是不简单呢。其实不单单只是我了，其实有很多都是在台面后台面下都全心全意要付出。因为之前就是会有网络攻击嘛，每一场造势他们都要找找茬啊，找茬嘛，对啊，你垃圾没有清啦，就是会故意去攻击。那我们最后一场，当然我们就是要把它做得很圆满。那所以很多啊，有大概有7-8个，都是自动自发、自愿留下来，而且还不是当地哦，他们都是躺着就睡，是外地来的，外地，对，都是外地，北中南都有，就7-8个。哦，那他们都是自动自发，如果看到杏仁哥这样在还在打扫环境，他们也要自己也要出一份力，这个就是韩粉团结啊，那种感动。你看看我们那个激动姐看到我说，杏仁哥，我现在才看到你，他也想要帮忙。事实上，他也想要帮忙，可是我们已经快要结束了，已经3-4点了，所以你看这个包括我们的激动姐，他每一场都是提前一天就到，都半夜就到。啊，就是场场必到。我们其实这些韩粉哦，韩家军，就是想要把这一场做得很圆满，所以我很注重说事后的垃圾，我们的垃圾要把它清干净。而且早在现场啊，我感受很深，大家互相帮忙。像我在台上要接受访问的时候，很热，大家跟我拍照，就有一个小姐拿了那个自动的小的电风扇递给我。要不然就拿扇子给我。我觉得韩家军大家表现出来的都是互相帮助。其实我也要感谢一下熊姐啊，从427那一天哦，当第一场是熊姐就主动联络我，她可以上台唱几首歌，因为她挺韩，她是5-9的哦。熊姐，我谢谢你，因为我怕你们，因为她太忙了，我连去那个车站接她的时候的时间都没有，她是自掏腰包这样。哇，还杏仁哥说来接我，住一晚呢。我说不用，真的我是真的忙到没有时间了。那一路下来这几场，熊姐都自动自发，然后都是真正站出来挺的。在像在艺人哦，像有熊姐这样敢站出来力挺，而且还是5-9，在每一场哦的造势，所有的主办单位都给熊姐很好的好评。她5-9啊，她也不要什么费用啊，而且我现在还自己来，我现在已经变成空军1号的座舱长了。这个也算是我们其中的一个韩粉嘛。我身边几个好朋友，他们也是上来表演嘛。哎，对对对，像范逸文啊，百合啊，对，还有张震南呐。对对对对，很多人都说要买熊姐的帽子哈。对，我现在策划一下，这个可以，我可以那个专，这个叫专利，专利，申请专利。可以啊。其实啊，每次看到呢这个挺韩大会师的时候，都有很多公益，包括像是捐款、捐血的元素在里头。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投家其实每一次的总统大
选都喊出决战中台湾，除了整个大台中之外啊，桃竹竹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区块。我们来看到，在2012的总统大选的时候，当时的马英九他这个当选总统的时候，您可以看到他的得票率在桃竹竹苗都是超过了50%哦，都是50%以上的一个支持度。但是当2016年朱立伦要来选总统的时候，您可以看到，其实呢，他的这个得票在桃竹竹苗这样的一个区域，竟然都萎缩到剩下30%左右哦。反而是蔡总统他的一个支持度哦，是这个往上攀升啊，从这个基本盘可以看得出来，是一个大跃升的一个状况哦。那么当然，所以这一次要如何把桃竹竹苗来重新收回到蓝营的板块之内啊，对于国民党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任务。但是这个韩国瑜这回啊，在桃竹竹苗地区啊，带来这个气势，真的能够带动蓝军重新回到这个蓝营的怀抱吗？请赖老师帮我们分析一下。如果以目前的蓝营的5位候选人来说的话啊，我们很理性客观的评估哈，我觉得这个韩国瑜的几率是比较有的。郭台铭虽然一直紧追在后，朱立伦在排在第三，但是我个人的估计是，如果能够动员起，然后激起这些民众的热情的话，可能是韩国瑜才有这个能量，因为这个能量很重要，它不只是要影响总统的选举，也要影响到立法委员的选举，这个很重要。我觉得它最主要的地方在哪里？我们看到这几场的这个造势啊，其实它反映出一个问题，就是台湾最底层的民众。这个最底层的民众里面，他们真的是不想再这样过日子了，他们苦够了，然后他们也不希望他的孩子，他们的孩子也是这样过日子，那这些孩子他们也不想未来是这样过日子，所以我觉得如果说这一次的选举再没有成功的话，我觉得台湾会有很多人会有忧郁症，因为事实上忧郁已经在台湾成为一个。我是第一个。台湾已经成为一个显学了。不过我个人的推断哈，我觉得如果就九合一选举来看的话，你看九合一选举，新竹打得漂亮，那新竹市没有，但是新竹县打得漂亮，桃园苗栗县也打得漂亮，那现在要攻克的就是新竹市，以及要攻下来的就是桃园市，特别是桃园市。那如果以桃园市来看的话，我倒觉得韩国瑜的几率是比较大的，一方面。是因为桃园啊是一个军人居住的比较多，韩国瑜本身军人出身，我觉得这一点上对于桃园人是会有吸引力的。还有就是说他本身是庶民，还有不要忘了桃园有很多新住民，桃园跟新竹有很多新住民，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新住民到台湾来的时候，他们生活很辛苦，有很多的甘苦谈。那韩国瑜的这样的一个主张是比较贴近最基层最苦的那一群人，莫忘世上苦人多。对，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也会感动桃园新竹的这些新住民，所以我个人是认为说一直把这个轴线打下去，然后再搭配的马凯，搭配的新竹的这些科学园区，他们所行造出来的还是要这种自由经贸园区扩大，然后空港海港还有就经贸研究一体化的这样一个发展，我倒觉得这个是有机会的。但是重点就在于说，国民党是谁脱颖而出才能够把这个地盘打下来，这个地盘打下来，哇，这个对于2020年的这个总统的选举来说的话，就影响到，因为这是一个我们叫做战略啊决战在中台湾，这个影响实在是太大了，战略的板块哦。对。不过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啊，这个韩国瑜的新竹封关造势场合，很妙的是郭董也来参加了吗？因为很多人都看到了，其实就在主舞台的后方，这一整栋大楼啊，其实呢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郭台铭的一个大看板哦。那么有的人就说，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其实郭董有解释的，他说啊，在两三个星期之前呢，就有朋友帮他订了这个看板，是朋友选的场地，所以郭董是没有。办法的，只不过呢，很多韩粉就觉得说，哎，蛮有趣的，好像郭董也很想来参加造势，所以说是不是订了一个 VIP 的位置嘛？我们来问问看韩粉怎么看呢？我那天在台上，你知道吗？我要上台的时候，我就看到，郭董怎么在后面，你知道吗？我觉得这个画面也蛮好玩，很可爱。郭董，你真的是两三个礼拜，你的朋友帮你订的看板吗？好像我觉得是韩国瑜这边最早先定的吧，日期早就定下来了。而且定那个好像也不便宜哈。我不知道嘞。我也觉得，我直接来办老嘞，来办习俗啊，你用家己啊，我感觉都差不多的。
这个是我他的那个板子大概要不要100万以上？我这个各种估价都有，对了，至少几十万以上。但是我是知道韩国瑜是没有钱，因为我们这些铁粉跟随着他全台湾这样跑，我们自己买票，买高铁票啊、火车票啊，什么这计程车全部都是我们自己，这个倒是真的。我觉得我还是心目中我还是韩国瑜。对，因为我也觉得我们市长哦，金家他虽然没有钱，但是他有。我们这一群哦，那么挺他的，这么可爱的韩粉，因为他真的进入到我们庶民人的心内心里面，我们是真的打从心里。你想想看，韩粉真的不用睡觉，你看看你现在黑成什么样子啊？你们两个在眼睛有血丝，对比很大。我也是无所求，我也是希望真的台湾可以改变，不要再倒退了。而且为了下一代，像我有两个儿子啊，或者是有一些记者来，年轻记者二十几岁来访问我，我说我跟你们讲，熊姐。我年轻的时候我很打拼，我经过了台湾最繁荣、经济最好的那个时代。熊姐很努力，我到现在其实我可以退休了，我可以养老，我到处去玩。为什么我这次要这样子的站出来？因为我担心下一代。年轻人，你们一定要关心，用你们智慧去选择你们心目中真正苦民所苦的总统，能够把台湾的经济带起来，才是你们年轻人的福气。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有最新的民调数据出炉了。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侯家在昨天韩国瑜新竹的封关造势结束之后，有最新的民调数据出炉。联合报的最新民调，您可以看到国民党党内互比的支持度，郭台铭29%，韩国瑜30%，韩国瑜是略微领先。而在萨卡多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呢，5月15号的时候呢，其实呢还是有柯文哲略微领先的，但是在6月28号的时候，韩国瑜把这个支持度的差距拉开了，目前有9个百分点。我们想请教一下赖老师，我们看到这个最新的民调数据出炉，似乎韩国瑜应该仍然是最强棒吗？到目前为止还是领先，但是我觉得现在目前的民调多的实在是太离谱了。那所以呢，选民自己要做判断，也就是说哪一些民调长期以来是比较可靠的、可信度高的，你就会比较相信他一点。像你可以看到刚刚有个这个党内互比的一个数据，其实只有1%的百分点，算是很近，已经在误差度内了。对，误差度内我们通常都认为是一样的了。哦，就不会把它认为说谁高谁低了。对，选情其实是非常紧绷的，非常紧绷。但是如果你再把它换算成为说对比式的民调的时候，你会发现，哎，怎么韩国瑜又拉上来了？这个就表示说啊，这个当他加入别的不同的候选人的时候，变数就开始发生了。不过一般来讲，我们在看民调的时候，我们会注意到两个，一个是强度，一个是向度。强度的问题就是说，例如说你看到韩粉这么的庞大的话，这代表他的强度很强。这些强度很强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些人他一定会去投票，他一定投的，而且他只会投给韩国瑜。那你就可以知道，韩国瑜的基本的票已经出来了。那这个基本的票出来很稳固，很巩固，所以他会从这个基本的票中往上加。哦，这就是强度的问题。那另外一个就是向度的问题，就是说向度他有时候会漂移。会移动，那也就是说，哎，今天哪一个人讲的话对了，然后他就飘过来；哪个时候他又讲错话了，又飘过去。他会飘的，那他的稳定度其实比他不高，所以越到后面的时候，我们就看到谁犯错越少，那么谁的成功率就越大。哦，这个时候谁就在比看犯错少，这个是很重要，很有趣，因为这样好像看那个八点档。但是高潮迭起，这个就是台湾人为什么喜欢选举，因为好看，太好看了，所以很多赌盘他们就要开始下了，因为变来变去，就是说今天哎有一段时间怎么蔡英文这么高了，可是你看哎呦怎么又下来了啊，怎么柯文哲上来了啊，怎么又下来了，所以我觉得他在这样的一个变化中，但是我觉得有一点你不可改变的地方就在于，当你看到韩粉的这个热度一直维持这么高的时候，就代表他的强度很大。他投票率很高，然后他基本上不会动，他成为韩国瑜的基本盘。所以我觉得国民党任何一个人最终假设他出现的话，没有韩国瑜支持，他一定赢不了。没有错，这个也是平常我们一般我接触到所有的，不管是菜市场的阿嬷啦、太太们，或者是国外回来的留学生啊什么的，他们都是这样讲的。所以支持韩国瑜的人，他们是
很坚定的。是的，对。那我再补充一点，就是说最后的时候，在民调一般来说的话啊，就是说当国民党在几个礼拜前确定了五家民调的时候，如果按照科学化、合理化来讲，这五家民调从被确定以后，一直到开始做民调之前，他们是不应该在做总统式的民调，他不应该接受任何一个单位的委托，说他来做总统民调。为什么？因为他的底，他就会有一个母体，然后他母体里面就他知道。然后他知道哪一位的这个被测的人，他的政治意向是什么？对，这个基本上操弄的空间会出现了。对，基本上来讲，这五家是不应该在做的了，哦，因为他的母体越来越多，而且因为你永远不会知道他当时在做这个母体的时候做多大。例如说，可能他公布的是1000多，可是他可能是做了3000，可能做了5000，所以他的母体很大。而且因为我们的民调都是用电话的尾数两位来做这个抽样的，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按照规定来讲，这五家是不应该做的。但是我们当时因为也其他的候选人也没有要求说你就不可以做，那现在已经做了，那你也改不及。但是我觉得有个解决的办法，也就是说，最终在开始做民调的时候，这五家的所有的民调的电话都必须要完全的录音，哦，而且必须要能够事后检验跟查核，而且呢，做完了以后，他应该要公布在网络上，让全民来检验他在做问卷的时候，他的语气有没有偏袒哪一位候选人？没错，他的问法有没有偏袒哪位候选人？他的候选人的排序的位置有没有按照当时抽签的规定？不能够有引导的问题，是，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里面要透明化。不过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其实哦，国民党现在当然大家还会认为五位的这个参选人当中，还是有所谓的两强，也就是郭台铭和韩国瑜两个人的声势是最高的。刚刚好就在昨天啊，其实两个人其实大拼场了，因为都举办了活动哈。那么就有人把两个人的造势场合拿来比一比。那么在新竹韩国瑜的这场造势大会师啊，号称300000，那么看到这个现场的画面，很多人说应该至少确定是会超过250000人。那么在板桥郭台铭的造势场合，大约是应该是有超过50000人呢。那么主办单位是宣称有100000人左右啊。那么扫街的画面啦，甚至是呢这个拜庙的一些画面，都可以看得出来，似乎呢看起来韩国瑜在这个陆军的动员能力啊，看起来似乎是稍微比较强一点点。我们想请教一下信仁哥，其实这两个场合，当然你是在这个韩国瑜的这个新竹的造势场合啦，但是呢，其实昨天呢，郭台铭的这一场的圆游会呢，号称说其实50公尺的进场走了有20分钟哦，你怎么观察？我觉得有点好笑，因为我看到周围好像是空荡荡的，那除了他是跳恰恰进去的吧，那我觉得哈，因为他走一步退两步了，然后原地踏步了。事实上是这个样子啦，因为真的哈，就是没有办法假。那他旁边这样空荡荡，怎么可能走那么久？是不是要做效果？那事实上，韩市长韩国瑜啊，他要每一次大进场，我有陪过。其实一次我就不想要陪了，因为真的我的脚踩得很痛。那个是人挤人，硬挤硬塞硬推啊。哦，那一种出来的时候都是满头大汗，都快要虚脱了，真的很热啊，又很累啊，大家这个人挤人嘛啊，可是我就昨天看那个是热情，那是无法挡的。对，因为事实上呢，我们这样500公尺走17分就已经哇好久了，怎么还要喘下来哦休息一下？可是呢，可能是在里面跳恰恰吧。我在，因为我事实上我看到的画面就是人空荡荡的，就没有那么多人了。我在花莲，我台上我站过一次啊，我看到韩国瑜这样走进来的时候，然后他是这样子硬被拉上来，台上的人还把他拉上来之后，我在台上我就看到那个摄影师扛的那个机器，脸都被挤得快歪，我觉得那个人好可怜哦，我觉得他已经痛到不行，因为他要扛他的机器，所以韩国瑜的那个造势场合跟郭台铭的是真的，郭台铭也无法。如果哈这种。大进场哦，经常会有人掉鞋子啊，我昨天就掉了2次，还好有人帮我捡回来，因为我常常踩到我的脚嘛。那我们移动的时候，你跟摊商认识很多，你就叫摊商再买就好了。所以按照信仁哥的经验，合理来讲，如果说呢，这个50公尺走了这个20分钟的话，至少应该会出现，比方说汗流浃背啦，鞋子有人被踩掉啦，或者是说可能呼吸有点不顺畅等等的情况，会比较合理一点点啦。不过昨天在韩国瑜的这个新竹的造势场合。和尚呢，其实他非常难得的开口首度批评了郭台铭，因为他说中华民国不会破产。
我们郭台铭董事长，我很少在外面评论他，他是我国小的学长，我从来基本都不评论他，但是他这两天一直要说中华民国要破产，中华民国这个公司要倒闭，我实在是我不会这样子想，中华民国不会破产，中华民国不会倒闭，我们有这么强大的外汇存底，这么爱储蓄的人民，我们真正中华民国的问题不会破产。好，韩国瑜可以说是啊非常罕见，他公开点名了郭台铭啊，在过去是没有这样的情况发生的。不过看在韩粉的眼中，熊姐你怎么看？这个叫做温良恭俭不让了，对吗？我最欣赏韩国瑜的就是那时候他讲的，他那时候要参加最早要参加那个党主席选的时候，从来我没有看到一个人这么有 guts， 他说国民党温良恭俭，我再也不让了。为什么每次都让？对不对？就像高雄讲的，高雄人民进党又不是爸爸，为什么每次都要选他？我觉得高雄人这次的觉醒啊，也应该是台湾人的觉醒。我觉得郭台不是我，我觉得韩国瑜他的气势跟他的讲话深入民心，打动我们，所以我们就是这么支持他，风雨无阻我都要去支持他。嗯，对不对？但你觉得他硬起来这件事情是你支持他的地方？我希望，因为我有时候觉得，他如果还是这样温良的话，对于支持郭那个韩国瑜的人会觉得，哎呀，市长你可不可以硬起来？你不要再让了。你如果这样子，熊姐都快要跳到桌上了。这是我们一般庶民的心声。你要给我们力量，你给我们信心。你现在就是要这样子，我韩国瑜我就是要这样做。我觉得要硬，因为人要没有包袱，因为人大家都在攻击你，你总是要还一下嘛，不然再被打趴了怎么办？好像谢龙介议员也说，好像没有看过这么公道温和的一个候选人。哇，太棒了！但是也不能一直被打嘛，你总是要反击一下嘛，让我们支持的人爽一下嘛。对啊，不然都常常看我们市长这样被抹黑，那种脚踏。而且还好，做这人拢看不落呀。真的，这家会掉眼泪，尤其真的很想为韩市长哦吐一口怨气呀。啊，不然我们哦真的是东北调啊。反正市长，那个我们就是跟着你走就对了，你跟着月亮走，我们是跟着兔子走的。你要硬起来啊，加油啊！不过其实郭台铭董事长这一次的选举当中，他提出了一个政策是讨论度非常高的，因为他说0到6岁的小朋友让国家帮你养，哇，这对吸父母票来说好像蛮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吸引的效果。赖老师怎么分析这个政策？我对这个事实确实是很重视，台湾的少子化跟老龄化。已经是非常严重的国家安全危机，是真正的国家安全危机。因为我们现在的少子化已经影响到学校的能不能办下去，而且也影响到国家的竞争力，也影响到台湾未来的经济成长率，更影响到未来现在的年轻人，未来谁来养现在的年轻人？所以你说要不要解决？要。但是问题就是说，我支持郭台铭的主张，而且我觉得他应该更前进一步。为什么呢？因为啊，你只有解决少子化的问题，可是少子化的问题，对不起啊，它不是只有一两年，它要持续20年，因为法国就是大概用了20-30年才解决他们的少子化，从出生到6岁确实是国家养，但是从6岁一直到读大学毕业，他的教育费用是国家付。好，那问题就来了，第一个，你要不就是国家一直赚钱，赚大钱，哦，国家一直赚钱，所以税收很丰厚。对，所以用这个，我其实听到这个政策的时候，我就在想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说连军公教的年金都有这么大的一个财务危机的时候，国家有办法可以编列这么多钱来帮大家养0岁到6岁的小朋友吗？目前不可能。对，我也觉得不可能。目前不可能，因为我们台湾现在军公教年金发不出来，那么劳保年金不敢改革，因为也要破产了；国民年金不敢动，也要破产了。好，那你都要破产。可是你的税收，你本身又不敢征税，因为又在减税，你又在减税，然后呢，你的人口又少子化，然后你又赚不到钱，然后你整个，你要不就是把国防预算砍掉嘛，国防预算大量删减，把国防预算的钱用在这个孩子解决少子化的问题上。但是问题就在于，你国防预算一减的话，那问题来了，美国人会不会翻脸啊？说你不买我的武器，我那些堆在仓库里面的过时的武器。
啊，没有用的武器，就想要卖给我们台湾，不是吗？你因为你是我的冤大头嘛，你是我的棋子嘛。对，所以昨天其实韩国瑜在台上对蔡政府其实也有多所批评，尤其是针对登革热的问题啊，他甚至是啊把一国两制这个话都说出口，他认为蔡政府啊这样对高雄才是真正的一国两制。我们来听韩市长的说法。拿到这个资料，我觉得太夸张。高雄人的健康生命比不上印尼人跟越南人，啊！你蔡英文政府是脑袋坏掉了吗？原来，我们全台湾人都不能接受的一国两制，民进党大声疾呼我们不要香港、澳门的一国两制。原来蔡英文执政这三年，在台湾完全在搞一国两制啊！好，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这一场的造势场合上面啊，韩国瑜也告诉大家说，哎，7月6号的高雄场虽然是呢已经是宣布要取消了，但是欢迎大家来到高雄把钱给花光光。这个跟杏仁哥很有关系哦。啊，当然啦，因为7月6号本来那一场就取消了嘛，那现在哈，我们市长昨天有在台上讲，呼吁大家穿着国旗装，希望全台湾都来我们高雄拼光光、拼消费。哦，那我也可以建议啦。其实我们高雄哦，每个人穿着国旗装，可以在大街上走，哎，看到国旗装，哎，你是挺还安本，大家打声招呼嘛。那我们的爱河啊、博尔啊、旗津啊，包括六合夜市啊，还有佛光山。熊姐7月6号会去了，我就是穿这样了哈。哦，空军一号被提了啊，我跟你讲哦，输袂歹啦，足水啦，我跟你讲啊，我现在要攻击台积啦。不管呢，现在的民调呢，只要你在家接到电话呢。把它全部听完，你就回答唯一支持韩国瑜，阿那个丢啊啦，丢啊。